今天跟梅菜扣肉筋，不行，我得藏起来，不能让他看见。干什么？要吗？师傅，什么叫我？好了吗？今天他吃的挺素，我得早早看他有没有好吃的。过来。嗯，我操！我操！哎呀，哎呀，我操！我要你不给我吃了，我都给藏起来。我得给他留点，不能让他发现了。啊，真香！哎呀，哎，经典！哎，您这经典真带劲。没毛病，但对上这人，不要。哎。 鸡蛋，哎呀，哎，这是，今天他一定没偷到。哎呦我的妈！哪个香菜？哎呦我的妈！哪个香菜？跟肉似的，都香啊！反正我是吃挺香。哎呀，你别笑。 哎呀，行，看着他喝饮料，我也想。哎呀，这是高手，哇，这是高手，那咋？ 哎呀，没事的。哎呀，没事的。哎呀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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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哎呀。 哎，不想看看，不可能！你瞅瞅现在，这三把响，是出啊！你看见啥了吗？好家伙，可下把他给制着了，这回终于轮到我了吧？一个小心喝浓，可怎么办？ 哎，你再给我肉，哇塞！梅菜扣肉我得尝尝。啊，真香！哎呀，太香了！哎呦我的妈！我得多尝起来点。 这样他就发现不了了。哎呀，这名儿，看看咱这经典，这两滋味，卷点小扣肉，哎呀，老好了。哎呀，老香了。嗯，太香了。 这粉条我真吃，这是高手，哇，这是高手，这是高手。哎，马上我，哎，咱们香，香不香？哎，哎呀，
你看小子。江迷糊了。哎呀，来，别打。如果不是亲眼所见，我是万万不敢相信的。人家盯着你，别笑。哎，扭到了，怎么的？谁叫我盯上客人？谁有的？好。尝尝他这个小嘴，这个人名，准备通过。那不是，不是，不是啊，我让我饿。马队，哎，这就是这张饼，你这张饼，你这行，那跟块肉饼。哥们儿，肉没事，没事，肉还是牛吃的。哎呀，来点面条吧。哎呀，先等等。哎呀。哎，拿走呢。今天我自己吃小火锅。你喝的那啥呀？哎呀，藕粉的味道。那玩意儿都女人喝，这骚的大老爷们喝这藕粉的，我有病。岁数大了，养生一下，喝挺好。对，你看香了。我这汤咋那么少呢？放不下了吗？我来点玉米面条来。你别都吃啊，我去求点那啥去，我是求点那个汤去。不偷吃不是我风格。好烫。偷没偷吃？别，打死都不会。来点汤。啊，真香！哎呀，小火锅！哎呀，来个包子。来点那个肚，半夜。咋这么倒了呢？你都没偷吃？我没偷吃。那还有半夜倒了呢？谁偷吃啥？哎呀，就见人家吃的这个。来点玉面条。哎呀，你不愿意吃玉面条，我是不愿意。你吃。那行不行？你只能吃玉面条，别的不能吃。后边还有碗。玉米面条你可以吃，再拿的这玩儿啥肉你都不能吃啊，青菜可以吃，肉不能吃。放心吧，我不能吃你肉。玉米面条，这我最爱。青菜能吃是吧？对。白叶不能吃。哎呀。
哎呀，才发现了玉米面条啊，放这火锅里好吃啊！哎呀，嗯，对啊，你别偷吃啊！ 来点羊肉，没点肉，那咋少了呢？我下挺多呢。没事吃，你就剩这两块了呢。没有面条嘞，没，哎，这不行，这个你不吃，你只能吃那个，嗯，控制不及啊。哎呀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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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
哎呦！哎呀！哎呀！好了啊，其实有点饺子，你是这个，我是这个，谁也别偷谁的啊，自己吃自己的就行了。我尝尝。这么好吃的饺子，这一点也不够我吃。哎呦，你们！我溜起来一会儿偷吃。不要，不要！雨来了，那边是你的啊，我隔上，别过界，自己吃自己的啊。嗯，真的，水煮鸡。看见他吃鱼，我感着急。嗯，哎呀，多酸呢！你这有啥料？你也没给我整啥料呗？怎么整的？你给我整点吃，你就整点。嗯，我尝一口。嗯，就你干妈，你整自己整这玩意儿。河虾把他治走了，我得多吃点。怎么样？你给我整点蘸料吗？给你整呗，那要不你就不想你就来点，那我就放裤子。我不要，不要拉倒。我今天给了他一盘饺子，他不能偷去了吧？他一直找什么早了？难道他是感觉到了？我得想个办法忽悠住他。你要是恶作剧，你就不许走。那可能是我去的太快了，
感觉饺子软了。还啥呢？这么偷吃啊你？今天得有大的美女啊！这个我吃这个，管自己吃自己的，别抢啊！今天媳妇怎么这么好，把午饭的给我了。媳妇对我这么好，我也不能太自私了。不用，把午饭的给他。不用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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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不用。其实真不用。这可怎么办呀？他为什么？你看着我的，难道是有什么套路？啊！一比一万，原来是宰那个。